草、诗歌宝这3种常规的搭配要记好。鱼腥草不但是一道美味的菜，还是一味宝贵的中药，有清热解毒、消痈排脓的功效，可以调理很多毛病。第一，鱼腥草加金银花煮水喝，能清热解毒、疏散风热，适合胃火旺引起来的上火、口干、口臭的人。第二，鱼腥草加金荞麦加四季青组成的成药鸡汁汤浆，能清热解毒、止咳化痰，适合因肺热导致的咳嗽、痰多、咽喉肿痛、痰多胸闷的人，还有流感、咳嗽、支气管炎、咳嗽、咽喉肿痛、痰多、痰黏的人也可以对症用它。出自沈自隐院士的配方，由8种成分组成，起到清热化痰、宣肺止咳的作用，不含罂粟壳，所以大人小孩都能用。注意服用后20分钟内最好不要喝水，让药物在咽喉部形成保护膜，减少炎症对咽喉的刺激。3，鱼腥草加车前草煮水喝，能清热利湿、利尿通淋，适合下焦湿热引起来的小便淋漓涩痛的人。我讲明白了吗？点赞转发给您身边需要的亲朋好友吧。